我现在是在台北市内湖区，由于台风格美即将在今天夜间或25号凌晨登陆，而且已经由强台风级加强为超强台风级。那目前呢是风雨交加，截至今天下午6点半，全台湾已经发生了停电户数超过26万户。那我背后的这一片居民楼目前就处于停电状态，粗略估计有575户受到影响。那此外呢，花莲的一处变压器也因为风雨之时期毁损爆炸。那么此外，根据台北市的灾情统计，已经发生了数十起树木倒塌、广告牌掉落、建筑物毁损事件，相关部门正在全力处理。